好，我们今天接着讲因果明鏡論。好，第六节讲业的转化。这个非常重要，业的转化。如果我们造下定业或者不定业，是否只能被动地感受果报呢？当然，如不依对治力，业不会有丝毫的减弱，定要丝毫不爽的感果。但如果依四种对治力忏悔，这可以使重业减轻，轻业变无。那么这四种对治力呢，就是即一是依止力，第二个是破力，第三个是恢复力，第四个是对治力。那么这四种呢，总的来讲都可以叫对治力，对这个业都有减弱的作用。依止呢是，当然是三宝了，好像这个服毒后要依靠这个医生治疗一样，造罪之人应该皈依三宝，发菩提心，然后观想诸佛菩萨的种种庄严功德来忏悔业障。依止依靠忏悔的对象，因为佛菩萨他是不造业的，他也是一个修行过来圆满的，他不再造业了。我们向他忏悔呢，是心服口服的。我们心，很向他忏悔，我们是觉得愿意。如果你像一个同样也造业的人，你向他去忏悔，就没有作用啊，得不到加持。那么这个依止力就是，也可以说是加持力的来源。你相信才会依止嘛，是吧？这加持力还是有的，你依止了以后，那么呢，这个佛菩萨的这种慈悲喜舍，这种菩提心的力量，可以加持到你，让你的心转变，散发这种慈悲的光能量，能够加持你。所以说，依止力也很重要，就靠这个依止力，能够起到很大的作用。我们都知道说请上师三宝加持，也就是自己依止的力量。破力就是，像那个误服毒物之人即想将毒物吐出来，造罪之人从内心深处发露忏悔，没有服藏心。破恶就是从内心深处认识到自己错了，真心的认自己错了。有些人认错是认一半的，就是我有错他也有错，我错是因为他引起的，是吧？你看这种都是没有完全认错。完全认错就是只认自己的错，别人有没有错都跟你没有关系的，是吧？别人错是别人的错，你不能怪罪别人，你不是我犯的错是他造成的，是他引发的，是他这样的，这样的话就是不算是真正的发露忏悔。恢复力呢，就是如这个服毒物的人发誓再也不吃毒药，既然你从知道自己错了发誓，就是从心里面想不再造了。那么这个恢复力呢，这个有些很强烈，有些人就是不想再造，但是这个没有发誓，已经起了这种再造的厌恶的心。有些人是发誓再不造了，在佛菩萨面前发誓不造。有些人对天发誓的效果好像还不够，在佛上师三宝面前发誓这不早，那当然还是你自己要下定决心了。你自己下了决心，这个才是真的发誓。
你自己内心里发了决心不造了啊，那么呢是不是一定在佛菩萨面前磕头说出来，不一定。你只要内心里面说我发誓自己决定自己不再造，并且非常坚定默默的祈祷三宝加持，这样是就是非常好，这是最殊胜的。关键是你自己心里面要按下决心啊，然后默默的祈祷上师三宝，这种恢复力是最好的。对治力呢，就是如服这个毒物之人啊，为了疗毒需要服药物。那么造罪之人呢，以精勤的行善、念诵金刚萨埵心咒等清净罪障。念咒我觉得还是属于一种依止力的一种延续。真正的对治呢，就是要直接对治，代表你贪财是吧，那么你修布施，这就直接对治了。偷东西，那么你就多修布施，慢慢就不会偷了。然后呢贪爱的习气会减少，把你最贪爱的东西做布施，那这个是最好的对治，直接对治。这嗔恨，那你修安忍，修慈悲心，修安忍心，这个就是直接对治了。所以说这个要懂道理，有空性的智慧是吧，有修思念住，修菩提心的这些，修人无我空性，这些来对治烦恼，对治这个十不善业是最有效的。比如说光发誓没有用是吧，你光一直上师加持当然是需要，但是你没有，如果没有真第四个这个直接对治啊，光有前面三个是没有用的啊，对吧？你说这个啊，是上师依止了，也知道自己错了，也不想再造了，但是呢，你没有修第四个对治，以后还是会造的。发誓没有用的啊，因为那个习气重啊，业习深重啊，积累的太多了，太久了，串习的太久，所以说你没有对治呢，这种业你想忏掉是不可能啊，除非那种偶然做的哈，没有积聚的业，就是前面说的做而没有积聚的啊，没有怎么串习的那种业，你只要认识到他错了，马上就不会再找。有些业只要知道自己错了，然后马上心里面想以后不做了，只要起这么一个念，以后就真的不做了啊，这种业就是很轻的业了，马上就忏悔干净了啊，以后也不需要什么修什么对治法了。就像有些人过去是有这个善根，他不杀生的这种善心呢，就是说过去是修了很多事的，但是这辈子呢，因为还没有皈依佛门，还是杀过生啊。但是后来呢，遇到佛法以后呢，告诉他不杀生呢，他马上就做得到，立马就忏悔，立马就恢复了不杀生的这种誓言，不需要对治。那么这就是过去修过了啊，那这种业就比较轻了啊，还是有，因为你还没有做到从小就自动的不杀生是吧？那么你这辈子只要遇到正法，马上就不杀生了，这个还是就是忏悔的快了，这个不需要什么对治。但有些业不对治是除不去的，我们有很多的恶业，这种执着，特别是这个修道人的这种所知障啊，这种知见非常坚固。师父怎么讲呢？还是执着原来的知见，原来的知见又回来了，是吧？师父天天告诉你这样的知见是不对的，但是呢，告诉你无我了，你还是时时的，还是一会儿就执着有我了。